你最喜欢的歌手是谁？现在我选周深。我很喜欢周深，我觉得他唱歌的那个技巧非常棒。就比方说，我很喜欢吧，表白时刻到了，我很喜欢周深。周深，我很喜欢歌手周深。对，因为我不希望他们在外面介绍他们喜欢的歌手叫周深的时候，别人会说嗯是谁呀、啊？我会觉得他们给了我底气，但是我却没有做到给他们底气，所以我觉得我现在一定是没有红。我希望大家，我希望我有一天如果真的能红，他们说我们喜欢的歌手叫周深，而别人说啊。周深唱歌很好听，我觉得这是我的一个终极愿望吧，就是不希望爱我的人以及我爱的人尴尬没底气。